OK， 来啊，我先上，我来。OK， 他死。Yes， 就是这波。哟、哦，果然很伤啊，很冰伤。没错的，没有吹吹水的好不好？没有错，我们从来不吹吹水的。Yes， 讲到自己都心虚啊。喂，不是这样的，真的是没有吹吹水的。你看，我们一上就是上的，一上就大大条了。很好，老麦选择无视我，那我就直接吸你的金库吧，老麦。OK， 结束了。Yes， 我队友应该要结束他们了。呼呼。来了，金库攻防战，哎，对面 yes 有一个杰西作为防守，另外两个就持续输出，没错，这样子他就遇到了我这个防守暗破，防守暗破，哇，原来叫做防守暗破，哦，他们全部都在这一边哦，哇，走下来放个导弹就走回去，他导弹他的朋友，他觉得他的朋友甘雷都谁干，他导弹他先 ，OK， 我上他去啊，哎呀，踩大的地雷梁，圣可特，剩下两条路暂时空，可以，没问题，我来了，我冲了，我死了，你要冲，快点了，我帮你守着，哇、哦、，OK， 冲了，守不到杰西，帮忙一下，回来了，第一线未能杰西，点火可以走了，查一下，我以为你是黑盾。为什么不点快点？哎呦，我想到最后一下留给你了嘛。我输了。哦，我这已经用完了。冲吧，冲啊！不要管他，你就冲。OK。小问题交给我们吧。吼！小问题啊。OK， 我回来装死了。有点不小的问题，可特也下来了。哦，完蛋。可以。好。哦，大条。看来这次问题大条了。OK， 难受。来呀、啊，看看这一把的。我去中间。OK， 站住。左边没有人，我直接去左边。这场我要贴他金库，开四个配件给他探一下。可以，这样子就要好好的贴近他的金库好了。可以。旋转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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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。那个贝尔放好下来，应该没事吧？嗯，死下。如果只有他一个，应该是可以这样讲。现在他跟那个可特一起加攻我。哦，哎呀，互换了，一直继续差了。嘟，点火，旋转，嘟嘟，哎呀，输了。旋转，嘟嘟啊，五十，49，可以，还有机会。啊，可特在左边，我现在去防他。你不要想那么多，可特，我可是赢过你两次的男人。我打车。哎呀，给他打车，被你们伤。我会尽力防，可以，我极限威能大招了，应该很痛。对，虽然可特很痛，但是我会尽力防住的。OK， 结束 ，Yes。耶，稳住一波了，1-1罢了哦，稳这一波再来哦。还好那贝尔输出是比较慢的，对到一直就 OK 了。对，贝尔是那个对线才厉害的，他完全没有人跟他对线，他又很奇怪啊。因为一直有时候冲过去对面或者是死掉了，过后他至少你放他，他不会太伤。你放个可特就很伤了。哎，来我上。嘟，旋转123，得，你猜我去哪里呀？他猜中了哇！你去哪里呀？我哎，要有大招了，我要开始冲了。去吧。哎呀，冲了一下吧，我还好。滴，哎呀，又给他打中了。滴，加油，我在加油着。那可特输出倒很爽，努力必胜。我看看。我这里也要很爽。直接进库了，不玩了。看来赢了吧？结束喽，搞死喽。3000。哎，哇，开个极限威能老师一直撞都是结束了。可以。有，算好了。来呀、啊，去了，出发了。结束吧，那就是你了。耶。哦，顺利。来呀、啊。据点抢夺战，哇，对面有点帅哦，那个八子。啊、这个，这把赢下来了，我们家的分数多喽。不、哦，我最不想遇到的就给我遇到了。没问题，收掉就站着。收掉一个，难得开门红，还敢来，还会打我。嘿，那就被我猜到。干掉他，漂亮。哎呀，没有刷到大，一直盯着上，叮。哇，这个叮挡下八子大招吗？嗯，好像是哦，真的顶下来了。然后我不受控啊，八木六，他控不到我，对不？他要控我了，他回去满血了，八子回满血了。哎呦，哦，两个极限威能，这一波打得有点凶。没错了，如果遇到这两个，我们没有反抗之力就凉了。现在是毫无反抗之力。对了，还可以反抗一点点。哇，这样子一直吸不是办法。可以，这两个可以。再来，
不过要收掉外面了，就是一塔熊，我们这一波一定要换到。我想要丢熊啊，但是他来了啊。哦，弟弟，没问题。还有，我们的这个要大不够快，刷快点嘞，来嘞。不懂，我的大招也是，如果够快，我就可以滚爆他了。你去中间滚啊，用中间都能给你打大招了。对了，我直接剁中间了，我觉得他们两个会冲前来。中间都能给你打的，全部手短短，我压上去凶一点。来，哇，那个甲鸡反弹死我，那个不讲道理的甲鸡还在我们的家吗？皮耶，他带走我多少次这个甲鸡？那还剩200多血，我上过去他又满了的，他又来个 hook 我了。这大只给我风筝两次，大招怎样都打不中我。可以，那还算来了，我来了，跳不动这一次。哦，小心他啦。哦。好了，走了，可以，漂亮，漂亮，拿走了就好，就没有人占圈了。可以，再来，我大了，蹦起来，哎呀，没有启动，哦，还是不行，哇，这甲级又难碰，甲级，啊，又慢了，漂亮，这个八子很碎哦，哎呀，哇，这个八子一直买时间。甲级一直站，不要起，90多，哇！哦，结束了，太残酷了。哎，这的，哎呀，后面有银色小老麦哟。哦 ，yes， 这个很特别的存在，应该没问题吧 ？Go go go， 出发，只小心一点哦。磨。没错，直接炸爆他们，也不要让他们出来。这样仙人掌有点皮哦。哇！怎么反而被炸死了？应该残血。仙人掌，这个都不够强。可以，仙人掌可以，再来多一个小小仙人掌要死了的。Yes， 我这里先知老麦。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那仙人掌啊，将准了那个大招会哦，刚好在那边。OK， 我、哦、换个位置啊，那就我们的进攻就交给其他人。那还算可以。漂亮，死完了，输，一个飞行钩爪都没有用，就把他们搞得比例复落了。会啊，比例法了，有点凶猛啊，这个形容词。没错，当我可以近战的时候，你就更凉了，老麦，是吧？是吧？剩100还没有死哦，那么来 ，OK， 慢慢压上去就好了，不要让杰西下来放个大招，那就没问题。OK， 哥哥上啊，我要保哥哥给放出来先，小心里面啊。有问题，老麦，我回个血上，先长死，输。一二，射你多一下，杰西要下来开大招了，要有人守一守。咦，我一闪开啊！我觉得我们进攻会赢，这边可以 end 了，可以 end 了。是的，直接给他换了，漂亮。OK， 结束了。来，算互换，杰西最后终于走到出来了。但这个互换是93换了100，我觉得蛮歹的。没有错了。OK， 可以继续这节奏。这场我直接刺右边一个配件就过去。一直你要去左边吗？那边可以丢进去墙壁里面的仙人掌。OK， 好，没问题。你试下看。我有，他们有换路哦，没问题。小老麦啊，换路就对了，一模一样的节奏。OK， 干掉了。OK， 老布那边可以上啊，但是我不会上，我会留住我的小命。OK， 可以。OK。太大了吧，仙人掌下来，老麦也下来，老麦在你后面，老麦这次干掉我了，漂亮，再补他一下，我们就这样慢慢换。 OK， 你的大招跟一直的大招才是我们进攻的主要来源。哎呀呀呀，仙人掌没有死，仙人掌没有死，不过杰西死掉了，老麦在中间，中间老麦，哇、哦，可以，老麦死啊，还是没有丢到，干掉阿纯，漂亮，一刀。可以，麦酸干掉纯，哎呦，他打到了，不过没有事，我哥哥要出来了，可以，就靠你哥哥了。掩护一波，我有极限，我也能加大招，他们的金库很伤，但是要进到去才可以。OK， 来呀、啊，我先上，我来。OK， 他死了 ，Yes， 就是这波。哦，果然很伤啊，很冰伤啊，没错的，没有吹吹水的好不好？没有错，我们从来不吹吹水的。Yes， 讲到自己都心虚啊。喂，不是这样的，真的是没有吹吹水的。你看，我们一上就是上的，一上就大条了，很好。老麦选择无视我，那我就直接吸你的金库吧，老麦。OK， 结束了， yes， 我队友应该要结束他们了。呼呼，结束了，耶，来算了。咦，完了吧？完了喽，你还想要看的、啊？对啊，我还想要再看啊。要怎么做呢？讲究要订阅我们黑兄弟的频道了。我们黑兄弟的频道呢，将会在每逢135晚上7点上传新的影片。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，拜拜。